七天我就要走了，我不知道还有多久才能再见到你。我还有很多很多的事想和你们一起去做，我还想和你们一起过我19岁的生日，我还想和你们一起去美国，我还想和你们。别伤心了，来笑一个，我给你拍张照。别。 Thank you.
我选择留下，留在我记忆中的最深处，留在我最幸福快乐的这一刻。